看一下范例式的第一题。好，范例式第一题，题目告诉你哦，向量 A 等于一负四，向量 B 等于三负五。那么他说，如果 C 满足这个结果，请问你 C 多少？那第一题当然不难了、哦、因为你就直接把怎么办？直接把两倍的向量 A 减掉，把这个三倍乘进去，变成减掉三倍的向量 B， 乘去 B 就加上六 C， 会等于五倍的 C 向量加 A 向量减掉 B 向量。然后你做一个整理的动作，把 C 留在左边，其他通通流过来。所以五 C 流过来变成减五 C， 所以六 C 减五 C 呢变成 C 向量，然后等于呢二 A 移过来变成二 A， 变成了负 A。负3 b 过来变加3 b 变加2 b， 因为负3 b 减 b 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其实答案算出来应该 OK 的吧？因为 A 向量我们知道了，就是这个，所以它等于负的一负四加上两倍的 b 向量就是三负，好，合并就好了，这样子会了，所以答案就出来了。好，答案直接给你好了，答案是五负六。OK， 好，第一题。好，那第二小题呢？第二小题呢，他说 x y 满足这个结果，好、哦，那请问你 x y 是多少？但是其实这题目不难哦，其实你这样想好了 ，x 加二 y 向量不是等于 a 向量吗？然后还有三 x 向量减掉 y 向量不是等于 b 吗？其实你就用什么方法算，你知道吗？就用加减乘除法就好了。好，比如说我举个例子，如果我想算出来那个 x 的话怎么办？你知道吗？我就直接第一次加上两倍的第二次，为什么？因为这里正二 y 就乘两倍变负二 y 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可以直接合并，所以变成了 x 向量加上这两倍变六倍，一加六变成七倍的 x 向量，对不对？会等于这两个相加变成了向量 a 加上两倍的向量 b， 会了哈。所以我的答案就求出完了，我的向量 x 多少？向量 x 呢就等于七分之向量 A 加两倍的向量 B， 接下来怎么办？把 AB 带进去算算出来嘛，对不对？会了哈，好，所以答案就自己算了，好不好？那答案直接给你，答案的话是直接等于一负二，好，一负二。那 Y 呢 ？Y 有两个方法了，第一个是把 X 消掉嘛，减 Y 嘛，对不对？或者是更简单的方法，就直接这样算，向量 X 不已经解出来了嘛，不是一负二嘛，所以就直接一负二加上两倍的向量 y， 会等于向量 a， 向量 a 不是已知道是一负四的吗？这样可以解 y 嘛？这样更快、哦、所以 y 解出来了、哦，自己写哦。向量 y 就等于，答案直接给你，答案就等于零负一。OK， 所以答案出来了，向量 a， 向量 x 是一负二，这个就是零负一。